经过我父亲的精挑细选呢，挑准了今天这个好日子，给几只狗子们呢上号牌。从这一刻开始呢，笼子不再是笼子，是他们的家。那他们还不祸害啊？没人祸害。改名了，叫健康马了，整个二马回来。这个是这个大个儿，他不叫善厨。大个没有啊，没做大个的。没做大个。我爸呢，连小院坊的牌都做了。旁边的小白马呢，就是雪宝。他认为呢，雪宝不好听，想叫小白龙，就是没给大个做。我想我爸的理由呢，可能是跟小孩打仗吧。但是大个呢，也确实不讲究。这牌啊刚按上就用爪子给拍碎了。然后我爹呢就很生气，觉得呢他的付出没有得到珍惜。那个牌你看不能看整个牌里面哪个都没整坏，就他。对。三送送狗肉馆咋了，他送的那送哪？你看那网友吃肉，你等我往那边送走那些狗，你问我那些狗也打上。都打仗，狗都打仗，哪也不打，都打仗。你别说狗了，爷爷还打仗呢，两狗还打仗，你都忘是那什么狗？那爷爷还有那么思想的爷，这怎么还打仗呢？那大学那狗呢？养俩那家也打仗，大壮和那个谁和他那个麻雀也打仗。三厨的宝宝们，先说说领地意识强咬人的狗，是一条黑色的母狗，它在电梯里的时候呢，领地意识特别强。周围邻居喜欢他就摸了摸，没想到呢这个小黑狗就咬了人。接下来的三只宝宝呢是上过学的，恰巧这个主人家呢也是两条公狗，另一条呢是麻犬，也是之前好好的，突然间呢就打了起来。而这条红色公杜宾犬呢是在专业的宠物学校上过学的。以上呢是他家另一条狗被咬的照片。当然除了爱打架的狗也有几条好的，一条红色的母杜宾犬，他的性格呢就和三厨一样，还有一些呢随了一半三厨的性格，就是遇见什么事儿都想要管一管，特别的好奇。未来对大哥的管理，首先呢我不会把大哥送走，人犯了错还有改过的机会呢，为什么对一条狗就不那么宽容了？这几天呢我也在想，是时候改一下养狗方式了。我没有训练好他们，我承认，我也知道如何让他们不打架，只是我不忍心。现在我改变了想法，一时的痛苦总比一世的痛苦要好，对于我对于狗都是一个好的选择。当然我不会像视频当中这么简单粗暴，我会尽量在他们不受伤的情况下让狗子们明白打架不好，分出来老大。感谢大家长久以来的支持，最近的视频让大家糟心了，在这里跟大家说声抱歉。